恐怖氛围党注意了！今天给大家挖到一套超带感的惊悚音效素材，111种起鸡皮疙瘩的恐怖音效，专门用来营造毛骨悚然的氛围。电影里的跳跃惊吓，游戏里的紧张时刻，这些响亮又带痛感的音效，配快速剪辑和动感画面绝了。素材是96K 赫兹，24比特的立体声 WAV 格式。Windows 和 Mac 都能用，237米大小，音视频后期软件直接导入就能用胆小的宝子渗入哦。想详细了解的，我把下载链接放评论区了，有需要的自取。